孩子多大可以用小马桶呢？其实啊，孩子1岁左右，咱们就要考虑给他安排这个小马桶了，因为这个时候呢，他的自主意识已经在不断增强了，咱们就应该给他安排了练习自主排便。但是呢，市面的小马桶真的是五花八门，新手妈妈们到底应该怎么选呢？来，给大家说清楚。首先呢，那种简单的你觉得好冲洗的那种硬塑料的，咱们不要选，宝宝坐上去呢特别不舒服，而且呢尺寸大小呢也不合适，宝宝用不了几天啊就得闲置了。但你看我说的这款3合1的小马桶，它就不一样了。宝宝呢从1岁呢一直可以用到好几岁呢，特别使用坐垫和靠背这里面呢都是 PU 软垫，宝宝坐上去呢就软乎乎的，特别舒服。那整个坐垫呢加大加宽的设计，后背呢还有一个弧形，所以宝宝坐上去啊超级有安全感。储尿槽呢还是加深加厚的啊，前边呢你看还有一个防溅条。那如果男宝宝的话呢，饲尿也不会呲出来，特别的贴心。最关键的是啊，等孩子大一点，这是个分体的，可以拿下来呢，放到大人的咱们的马桶上，可以直接用。那底盘呢，可以翻过来，大家看，翻过来的时候呢，咱们的宝宝要拿东西啊，够不到手盆的时候啊，可以踩着，也可以坐着，上面呢还有防滑条，而且它的全身呢都是 PP 材质的，不含双酚 A， 给孩子用着就是放心。如果你家宝宝他已经有排便的意识了，或者是呢不知道选什么样的小马桶，或者这个宝宝已经11、12个月，准备学习排尿了，这款小马桶真的值得你们去试一试。